感谢国军给我这样的机会，让我在各个友邦国家面前展现我们陆战举全队的精实战力。能走出学校，亲身体验，看见世界的广大，是一次难能可贵的经验。敦睦远航训练当中，不仅让我拓展了自己的视野，也让世界看见台湾。海军军舰对国家来说是主权的延伸，也是国力的象征。中华民国海军平日除了肩负巡弋海疆、捍卫国家安全重任外，每年都会编组敦睦远航训练支队，远赴友邦国家，将中华民国海军的壮盛军容与勤训精炼成果具体展现在友邦民众及海外侨胞面前。今年敦睦远航训练支队由油弹补给舰磐石军舰、成功级班超军舰及康定级昆明军舰等三型任务舰组成，满载近800位中华民国国军官兵，横跨太平洋，通过巴拿马运河抵达加勒比海。在超过23000海里、105天的航程中，全体官兵上下一心，同舟共济，希望圆满达成敦睦邦谊、宣慰侨胞、精实训练的重任。非常感谢敦睦舰队这次能够来到这边洪都拉斯，那我们洪都拉斯各界呢也是充满了期待。我希望呢，今后我们还是能持续这样一个经验啦，然后让我们洪国和台湾之间的国防军事的外交能够日益的加强。我们爱洪都拉斯，我们爱中华民国。我确信，借着我们这次两年之后，舰队又再度来访，绝对对我们台闽关系，除了这个军事交流更密切之外，我们这个两国人民之间的感情更加密切。Nosotros amamos Nicaragua， 我们爱中华民国。我想在高支队长的带领之下，我看到这些海军的弟兄姊妹们啊，都非常的精神抖擞啊。我想我们马绍尔这边的，包括台湾的乡亲，包括马绍尔的这个民众啊，统统感受到了大家的热情啊，以及带来了台湾的友谊啊。今年是我们台湾跟马绍尔建交20周年的日子啊，所以这个敦睦支队来访啊，这个对于两国的邦交啊，有非常非常正面的意义。非常谢谢我们敦睦支队的访问。We love my shine, we love Taiwan, yeah!台上一分钟，台下10年功。面对大海的波涛与艳阳的曝晒，站立展演的官兵们每天刻苦练习，勤奋不懈，只为发扬锚练精神，将台上的这一分钟发挥得淋漓尽致。我们背后的道服还背着中华民国国旗，其实一开始我们压力是蛮大的，每一次成功的击破，他们都不吝于他们的掌声，对我们来说算是一个很新鲜的体验，那种气氛让我们觉得很磅礴。船舰本身会摇晃，然后再加上海风有点大，那训练一些比较困难的特技的时候，常常被刺刀插到啊，或是被枪托打到手，那伤都蛮严重的。大家希望可以呈现给在国外的侨胞跟当地的居民，拿出我们最好的一面给他们看。除了精湛的战力展演外，海军敦睦远训支队也透过磐石军舰上文宣馆所陈设的各项展示品，将我国的进步与发展有系统地介绍给友邦民众及旅外同胞了解。我们舰上设置了以海洋兴国与民主和平的缔造者为主题的
文宣馆，展示内容涵盖我们国防、科技、艺术、工艺，还有风土民情等，欢迎大家到舰上来参观指导。La experiencia es bien bonita. El barco es impresionante, grande. Nunca había estado tan cerca de un barco y la oportunidad que nos dan de ingresar al barco y de podernos tomar fotos en cada parada habla desde el inicio de lo que es Taiwán. Habla del mercado nocturno que es muy popular, de todo lo que es la cultura de Taiwán y poco a poco se va demostrando a medida uno va caminando que toda la historia de Taiwán va demostrando también el barco, habla de los misiles, entre otras cosas, de la parte naval. Dun Mu 支队航行抵达友邦萨尔瓦多时，海军司令黄曙光上将正在该国进行军事交流访问。也共同见证中华民国与萨尔瓦多之间的医疗捐赠成果。Muchas gracias. Esta es una miniatura de la Real Cocina. Sí, esta vez consiste en dos avances. Y en total es como 12 artículos de 61 lugares.Hoy tenemos la presencia de esta flota de la amistad con un grupo de marinos bien entrenados y que viene a El Salvador a entregarnos una importante donación. 从1941年两国建交以来，已经经历了76年，两国的军事交流非常的密切。我们非常重视这一份情谊，未来我们不管是在医疗，甚至于未来我们的有关的海上人道救援等等，我们都会大力的支持和帮助。值得一提的是，今年访问中美洲的三艘任务舰都是第一次通过巴拿马运河，不论是在待命区锚破等待运河管理人员登舰检疫，船舰资料查核，或阶梯式通过各水闸，对官兵来说都是一次增广见闻、磨练专业能力的机会。班超军舰今年是第五次参加远航支队的任务，却是第一次有机会访问中美洲国家。待会我们就要起锚，通过美洲大桥之后进入巴拿马运河。在通过巴拿马运河，我们最缺乏的是经验，因此我们也借这个机会召集了所有的干部，我们对所有的导标进行研讨，与当地的临港以及工作人员合作，以确保我们能够最安全地通过巴拿马运河。每趟敦访离行前，远航支队都会邀请友邦政府代表、我国大使以及旅居当地的同胞们一起参与联合升旗典礼。当青天白日满地红的国旗缓缓升起，飘扬在友邦异地时，总是激荡起官兵和旅外华侨心中澎湃汹涌的爱国之情。能在国外听到自己国家国歌，真的会感到非常的感动，因为在国外生活一段时间，难免会非常的想念自己的国家。看到三艘军舰来到尼加拉瓜，以及这么多官兵及学长姐穿着雪白的制服，很为自己的国家感到骄傲。很难得可以在瓜地马拉看到台湾的军官们，然后远道而来，然后希望小朋友呢可以认识一下台湾的所有的文化，那记得自己是
就是是台湾人，那即使在异乡也要记得国旗跟国歌。面对浩瀚的大洋航行，唯有严格的训练与高度的专业能力，才能适应各种可能的突发状况，强化各部位官兵军实战力，构筑坚实的海上长城。本次敦睦支队造访各友邦国家，除了促进军事高层交流互动之外，也增加海外侨民对政府的向心力，这正是以军事外交支持国家整体外交的具体表现。另外，长达三个月的航程，这是训练全舰官兵最好的时机。本舰依照支队部的规划，针对全舰性的备战以及损害管制，持续要求官兵训练，以达到维持战备任务的标准。欢迎官兵军舰并航整补。欢迎班超军舰并航整补。我们磐石军舰必须要定期与昆明级班超军舰实施海上加油整补的作业。整个过程当中呢，我们必须克服风、流及涌浪对舰艇产生的影响，全程必须与受补舰保持等距等速的并航。要完成这些工作，必须要仰赖全体官兵各司其职，反复的操作与训练，才能顺利安全的完成每一次的海上加油整补作业。借由詹娜五天这么频繁的海上加油作业啊，训练不只是官校生，而且是船上的官兵啊，都能非常熟练这一项科目的操演，那间接的提升这个我们海军远洋作战能力。3、2、1，开始输油，本舰输油追踪，全舰沿间火，本舰输油追踪，全舰沿间火。敦睦远航训练重要的目的之一，就是让随舰见习的海军官校、国防大学政战学院分发海军的应届毕业生，实际体验舰艇上各部位常规作息，借由海上实作操演及训练课程，使这批生力军能将理论与实务相互印证结合，奠定他们成为未来优秀海军军官的坚实基础。这次敦睦远航学习到了海军的各式装备使用，还有关于海上生活的作息，还有海军的长官在带领海军士官兵的领导统御。在这次敦睦远航学习到知识，会带到陆战队并加以发扬光大。在这三个月当中，有很多次海上加油，在海上加油有各个部位，有兼具鱼手以及防卫圈，还有网路手，负责接收两艘船的发讯。每个部位都每个部位的辛苦，个人体验以后部队中的生活。为调剂官兵身心，疏解长期航行的思乡情绪，支队于远航期间举办多场晚会表演及趣味团康活动。官兵和学生将平日利用空闲时间练习的拿手绝活展现精湛的歌艺、舞技与乐器演奏，让全船洋溢着喜悦与欢乐的气氛。我的心跟着希望在动，顺利完成任务的海军107年敦睦远航训练支队，带着宣扬国威、敦睦邦谊及宣慰侨胞的丰硕成果，在6月14日安全返抵国门，受到海军官兵及数百位官兵家属们的热情迎接。在码头边守候多时的家人，一看到舰上官兵下梯口，立刻上前献花问候。欢欣迎接阔别多时的亲人返抵国门，场面温馨感人。那连续2年担任国家的任务敦睦远航，虽然辛苦，但是也很支持他。
这是国家给学生的机会啊，可以去外面看一下外面的世界，这是非常难得的机会，我觉得很好。参谋总长李喜明上将也特别前往主持支队捷训暨颁奖典礼，肯定官兵承袭光荣传统，完美的达成此次对募远航训练任务。我们为国家做了一次成功的军事外交，我们又为国家卫冕了许许多多草包的心，我们要继续努力茁壮自己，让海军未来能够更骄傲、更伟大、更能够保护我们的国家，我们一定胜利成功。碧海豪情，乘风破浪。此次参与国外航训的官兵与学生，以无比的毅力与勇气，克服远洋航程中各项挑战。他们展现出高昂士气与精实训练的成果，再再证明中华民国海军是一支训练精良、战力坚强的制海关键武力，绝对能够达成捍卫海疆、确保国防安全的使命。